个可能就在半死不活的状态下能坚持1个星期吧。我不知道他们是采了什么策略了，可能是苟到最后吧。我先煮一点吃，不搞多了，也是苟的策略吧。万一中途要是逮到东西了再说。现在还没找到什么可靠的能吃的东西，像那个田螺啊太小了，那个肉处理起来也麻烦。逮不到肉只能吃点素了。这是那个桑树的花。这个生吃的蛮好吃，拌在猪里面应该还可以。桑葚花，先把早餐吃了。那个前面有3个鸭子，然后我等一下，等到漏水全部干了，换一身衣服在那儿等一等。万一运气好，它靠岸了，我就用石头把它砸了。我昨天看到了，它好像很警戒，离人起码得有10-20米远。今天刚3点，在那上面好像也没逮到，一身都全部弄湿了。待会儿再试试运气去，把这吃了再说。不吃的话没能量补充，什么都干不了。味道不错，还多加点。我现在盐是当那个电解质补充的，不是和食物一起吃的。我实在觉得可能缺盐了，我才会吃。正常人基本上一天就3-4克、5-6克盐够了。这50克盐也坚持不了几天。哎呀，很小应该。天牛，太小了这玩意儿。逮到它了，有好几条。好了，还有大条，慢慢劈。好了，在这儿呢。这么大一条不搞出来可惜了，搞出来又浪费体力。搞不出来。收获3条虫子的程勇哥回到庇护所休息一阵子之后，继续外出寻找食物。那3只鸭子，程勇哥没有见着，他把注意力转移到了河边的芦苇根。芦苇根具有很好的生津止渴作用。我感觉味道还可以，不知道是饿还是怎么回事，就感觉这个味道还可以。到时候没有米了，就不知道是什么情况了。现在还是有米的情况，到过明天、后天，过1个星期了，可能找吃的会更积极，或者是身体会更差。现在还搞不清楚，白天太热了，又不敢动。庇护所昨天一搭好，今天全岛巡视一遍，没什么地方有阴凉的地方，大树都还没发叶子，然后也没什么合适搞鱼的地方。他们有几个幸运的捡到鱼那个地笼了。不知道他们以后收获怎么样，等2-3天再看吧。这个东西应该是管够了，这岛上全是这个玩意儿。昨天晚上醒了2次，有点冷，然后冷了我就衣服裹一裹，然后给这个防潮垫往身上裹。反正第一晚嘛还是比较难熬的，就是睁着眼睛睡不着，感觉一个新的环境还是不是太适应，特别是在没有一个很好的这个牢固的一个庇护所的情况下，就是睡得不踏实。今天这个庇护所就是
再将就一天，到时候给地上给它搞平一点，然后睡觉的时候比较舒服。昨天捡的那个地笼，我给它检查一下，看看能不能就是有破的地方修一修。今天给地笼下了，当成一个捕鱼陷阱，然后就是主要抓鱼，尝尝野菜的味道，可不可以作为一个长久的食物？如果可以的话，就是大量的收集野菜，把岛上的野菜全部给它收集完。这个地笼给它检查修补。这个水流比较大，然后放在这个回水湾里面，成功的几率比较大。昨天就是在整鱼笼的时候，旁边好多瓶子，然后一路上我走过来也捡了很多瓶子。这个瓶子一方面可以里面装上泥鳅，打成洞，然后放到地笼里边，我要放好几个，当成一个诱捕的一个作用。就如果没有这个地笼的话，可以用它来抓小鱼。从这里一刀给它切完之后，给它那口调转过来，它那个鱼从这个大口里边好进，从这个小口往外出的时候它就不好出了。这里系上一个绳子，然后给它调过来丢到下边，这就是一个很小的一个陷阱。这些都有用，这个都是好东西。都煮好了，下的大米也跟这个野菠菜，还吃一个蛋黄派。这个蛋黄派是昨天捡的，生产日期是2023年8月，保质期6个月，稍微过期了1个月，但是我感觉这里边还有空气，还是完好的。它8月份到现在经历的是一个冬天，气温也不高，我就决定先尝一颗，总共捡了6颗，这又可以坚持6天啊。很香。我看看它这个配料表：鸡蛋、白砂糖、小麦粉，还有油、葡萄糖、淀粉、食用盐、食用香料、食用酒精，很香，一点没有变质，可以放心的吃，非常完美。哎呀，忙碌了一上午，给这渔网该收拾收拾，该补的补了补。一个瓶子里面装的蚯蚓，我现在去晃一下。这是四个瓶子，里边是诱饵，里边是蚯蚓，还有那个地蚕，然后昨天搞地笼的时候挖上来的，现在给它放到里边。好了，地笼已经布好了，就等着明天就坐等收鱼了，看明天的收获。哎呀，下雨了，又要涨水了，也不知道我的那个地笼怎么样。哎呀，下着雨做着饭。哎呀。休息一会儿。也在米缸，没有油，没有盐，就放了一点点米，还行。这是野菜心，跟枸杞，维骨，菜心好吃。来，我带手，然后半夜冻醒了，这个地面带潮湿了，跟腰有点痛。首先呢，要能改造一下庇护所，终于完善一下，不让它受过下工的爽嘛。哎呀，选了个徐子，万物皆可用。晒干爆洒，爆水喝色，没水分。此时完善好庇护所的老公开始准备下河捕鱼，不知道他是否有华子哥那样的运气，捕到鱼让自己饱餐一顿呢。
美丽。狂风暴雨啊！手搭的还可以吧。听海浪的声音。狂风大雨。第二天，比赛第二天，天空下雨打雷闪电，碰上极端恶劣的天气，不知道其他选手又是如何度过这个难熬的夜晚呢？还有2位选手，请看下集。世上老六千千万，老六荒野占一半。